月入7300，养孩子借我4000吗？这工资在我手里是走个过场。一共140。啊？一堆预制丸和肉，140。是扫码还是现金？妈妈，我还要吃蛋挞和看电影。得，这有200没了。这一年养个孩子，少说不得10万呢。有人说父母生养不是恩，托举才是。而经济允许的话，哪个家长不想给孩子最好的？牙膏30，哎呀，洗发水60，这点卤味70。以前70块钱能把这些东西全买全了，这现在这物价怎么涨得比金价还快？还有这网购的衣服，动不动一件就200、300。这洗衣机洗好几次了还有味道，谁知道用了一些什么劣质布料？妈妈痒。哎呀，都挠红了。我给你擦个药膏吧。还有我们的洗衣机也要换了，你看洗完上面还有霉点子，迟早出问题。那又得大几千，真的服了。充了 VIP 还是看不成电视，想要投屏还得 SVIP。妈妈，我什么时候能像浩浩一样出国旅游啊？好多同学都去了。明年好不好，乐乐？出国得上万呢。用手机扫一下不就行了？手机里面不是有很多钱吗？那钱也是有限的呀，宝贝儿。你说咱大人省省也就算了，总不能亏待了孩子吧？老婆，强子刚换了个30多万的车，这比我那10多万的小破车有面子多了。我们买得起也养不起啊。这养孩子还房贷就够费钱了，我们不能只顾面子不要里子。也是啊，妈这个月住院又花3000多，这个月啊，咱们得拮据一点。妈妈，我大腿那里痒。怎么还有股怪味啊？是不是感染寄生虫了？哎呀，我最近还一股异味。哎呀，真的，上医院。老婆，好点没？哎呀，我尿路感染，乐乐感染蛲虫，大几千又没了。哎呦，这钱是真不经花呀！以前用现金啊，那是实打实的花钱出去的感觉。现在用电子支付，都对钱没什么感觉了。月底一看账单，都是7、8千起步。这样下去不行，我们得有强制储蓄的意识，这样以后遇到什么事情才能拿得出应急的钱呢？老婆，我觉得咱还是换个洗衣机吧。医生都说了，你和乐乐这次得病就是洗衣机不干净导致的。算了，太贵了。我们这个买了也没2年。可是洗衣机已经滋生了大量的细菌、螨虫，还有霉垢。洗完衣服，那衣服上还有霉点子，还有异味，比抹布还脏，这谁还敢穿身上呀？就是太长时间没有给洗衣机清洗了，比起买台新的，定期给洗衣机做好清洁更重要。我特意做了攻略，买了个好东西。这个水位式洗衣机养护液是专门给洗衣机做深层清洁的，它不仅强效除垢，还是除菌、除螨、除异味、养护机体6效合一，用起来很方便，直接倒进去，再刷洗下特容易长霉斑的地方，再启动筒字节模式，液态强渗透配方，无需拆洗，无需浸泡，它自己就能把看得见、看不见的脏东西清洁出来，30分钟就清洁好了，轻松还原出厂设置，除菌率99.9%，尤其针对于黑曲霉菌，它能从根源抗霉斑，洗衣机越洗越干净，这样的洗衣机才能拿出来洗我们全家人的衣服呢。确实哎，干净了很多，还有一股洋甘菊柠檬清香呢。哎，这个水味式啊，确实是个好东西，每个月才10几块钱，就能让洗衣机保持干净，去除细菌。像我们这种有孩子的家庭，就特别安心。对，我们回来了。回来啦！妈妈，我身上好久都没痒了，同学还说我身上香香的。真的？你快来尝尝妈妈做的奶茶，跟外面卖的一样好喝。是吗？来尝尝我做的卤味。不比外面的味道涩。哎，那你们猜猜我做这些花了多少钱？奶茶10块。卤味50。奶茶2、3块，卤味啊不到30。哎呀，这不是一下省了30块钱？小财靠勤奋，中财靠积累，所以啊，我们对钱要有概念。赚钱时要看的是小钱，花钱时要谨慎三思。这面子哪有里子重要啊？把日子过好，有存款才有底气，那才叫有面子。那要是没存款，有个漂亮的老婆，你有底气吗？那得看这个漂亮的老婆会不会挣钱。钱花出去容易，攒下来才是本事。因为存下来的每一分钱都是为你的底气。